正值冬至节气，海峡两岸80多名皇室宗亲聚守有着百年历史的厦门江夏堂，举办宗亲祭祖仪式，传承家风，牢记祖训。掩藏在思明区热闹的商业街旁，被誉为厦门最具艺术价值老建筑之一的江夏堂，是清末武状元黄培松在1910年奉旨建造的宗祠。这里曾经是大陆，尤其是闽南乡亲过台湾下南洋的出发地。如今厦门江夏堂又成为台湾地区和海外东南亚各国族人后裔回大陆寻根访祖首选的落脚点。原本是打算就是过年后才过来，然后因为最近我是觉得说两岸也那个宗亲的活动停滞很久，所以想说早一点过来。半个月前，台商黄林聪从台中赶回厦门，度过隔离期后迫不及待地来到江夏堂参加在此举行的两岸皇室宗亲冬至祭祖典礼。时隔10个多月，他又见到了熟悉的老友们。这些乡亲我们也很早有以前就有认识的，基本上10几年前就大家都有认识的，感觉就是好像回到自己的家一样。在大陆学习工作的台湾青年黄伟伦跟着父亲黄玉冕第一次前来江夏堂参加祭祖仪式。他告诉记者，家里有慎终追远的传统，年轻人应当接棒传承，不能忘本。本身今天是由我父亲带着我来，那他一直告诉我说，就是我们就算在外面打拼也不能忘了本嘛，所以说能够参加这样的一次祭祖活动对我们来说意义也很大。包括今年因为受疫情影响，可能我们有很多的台湾朋友可能回不去自己的家乡，也没有办法回去扫墓之类的，所以说能够在这边参加这样的一次有意义的活动，对我们很多的台湾亲来说也是找到一家的感觉。作为当天的主祭，厦门江夏堂皇室宗亲会会长黄伟煌忙里忙外，他表示，江夏堂皇室宗亲遍布海内外，举行冬至祭祖是为了凝聚宗亲，传承祖训家风。海峡两岸这个宗亲心是连心的，是同一条根，所以说大家对我们的祖宗都是很有孝敬的，这个也是我们江夏文化，我们皇室的一个传统的。这个优良的传统。据了解，古代黄姓望族居住在江夏郡，福祉在今湖北省云梦县，江夏堂由此成为流传最广的黄姓郡望之一。历经百年沧桑，厦门江夏堂如今不仅仅是一座建筑，更是连接海内外皇室宗亲的纽带。